黄若熙台湾处女唱，黄明志抵台合体帮腔。黄若熙首次在台开唱，黄明志合体帮腔。22岁大马勇敢女生黄若熙来台推出国语新辑，获得28/3在三创五楼的 Clapper Studio 举行黄若熙获得音乐分享会。演出前彩排现场，师兄黄明志惊喜合体对唱《十种自杀的方法》，飘向北方。黄若熙直说：“感谢明志哥哥专程来台参加我在台湾的第一次。”暌违6年没跟师兄合体演出，坦言压力好大。此外，黄若熙的爸妈与弟弟等全家都来台应援。黄若熙说为庆贺母亲48岁生日，安排全家来台欢庆，但今晚特别选唱母亲的偶像将会金曲《家》后，生怕在妈妈面前泪崩，无法演唱整首曲。黄若熙、黄明志双黄在台首度合体。马来西亚勇敢女生黄若熙来台推出国语新专辑，获得6岁参加歌唱比赛封号常胜军，16岁被唱片公司相中，因而成为黄明志的小师妹。去年更以翻唱薛之谦串烧歌曲的分手趣味影片，在 iYouTube 创下近400万的超高浏览量。而今年初黄若熙来台推新辑，获得甜美的笑容与嗓音立即征服宅男的心。黄若熙28/3在台北三创五楼的 Clapper Studio 举行来台首场获得音乐分享会，而在演出前举行彩排现场，俏丽红裙造型的黄若熙说，从来台初级至今近3个月时间，能圆梦来台发片已经很开心了，而今将举行在台的首场音乐分享会，感觉好像灰姑娘的美梦成真，到现在都还直觉是美梦一场，今天终于成真，坦言心情激动但很紧张。而师兄黄明志惊喜现身，淡定地与黄若熙现场彩排演唱《十种自杀的方法》，飘向北方。两首都是出自黄明志的创作。黄若熙说，十种自杀的方法以饶舌方式演唱，对我而言是挑战，而与黄明志对唱飘向北方压力更大。黄若熙笑说，这首在网络已破点阅千万次的金曲，黄明志也跟许多知名歌手对唱过，真的好怕没唱好，这比唱自己的歌曲压力还大。只见现场黄明志的淡定演唱，两人合作，黄若熙笑说明志哥哥有助镇定的作用，演唱时不自觉的会跟助投入。而提到黄明志，黄若熙说，据上次我们合作演出已有6年之久了，而在台湾则是首次。大自己12岁的明志哥哥行事作风很有个性的，不说感性言语，但与他聊天总会有些领悟。而半个月前我们还在大马拍摄新歌《十种自杀的方法》的 MV， 黄明志身为导演，拍摄近18个小时，明志哥哥完全没提要来台湾参加我的音乐分享会，我以为他有工作了，所以也不敢提，没想到后来收到他将来台参加的讯息，这真的很符合他的行事作风。而黄明志则说，小师妹黄若熙第一次在台湾开唱，一定要来相挺，还夸赞很开心黄若熙很会唱歌而受到注目。而提到新作《十种自杀的方法》，大马被禁 ，iYouTube 设年龄限制门槛等等，黄明志说研究过许多与自杀相关的事才完成的，这是正向思考的一首歌，
而面对网民酸言批评，我只看有建设性的批评。黄若熙则说，有粉丝留言，听完这首歌，有如重生，不想自杀了。而黄若熙并说，整首歌都是以饶舌方式完成，首次尝试，经常练到舌头打结，但这首歌曲录制完成。黄明志却从未表示评语，但在拍摄新歌 MV 时，导演黄明志忽然淡淡地对我说，这首你 RAP 得很好，短短几个字却有助激励作用，因此对于两人的合体演出，我可是充满期待，但却又倍感压力。而演出在即，黄若熙说每天持续跑步1小时，既喝冰水且护嗓的发现果不离身，歌曲都准备好了，很期待首次这场来台的首次演出。此外，全家专程来台应援则让黄若熙心情激动，原来多病的母亲即将在29/3欢度48岁生日，黄若熙说来台发展也是母亲的期望，而今很开心父母与弟弟都能齐聚台湾，为我在台的第一次演出加油，心情好激动，好怕影响演出。而母亲是江蕙的粉丝，黄若熙也将献唱江蕙金曲加厚，黄若熙先预告演唱时不敢看母亲，怕当场泪崩，孝顺的黄若熙直说母亲第一次来台，将计划带住全家台北台中走透透。而首次开唱造型与曲目，黄若熙笑说绝对让粉丝惊艳，期待这场与粉丝的歌唱聚会。